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龙天护法，感恩卢台长。我们的业障我们自己背，不让台长背，请台长慈悲给孩子看看图腾。几几年属什么的？他是98年属虎的男，身体状况。知道知道知道，不要讲了。脑髓神经瘫痪造成了脊柱出毛病，所以他下身就不大能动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脑神经啊，是，对不对啦？对。我告诉你，他从后面这个地方开始，一直到腰部这个腰椎这个地方，整个一根神经一根骨头是歪的，对，所以他直不起来。对。对对对。我告诉你，现在他几岁啊？18岁。他肌肉萎缩，家族里边有杀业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要念很多小房子的，否则孩子站不起来的。如果他要想孩子要站起来，大概要念3000张小房子，好吗？听得懂。你自己还要给他放生15000条鱼。听得懂。好吗？嗯。这个孩子已经影响到他说话了，口齿不清，语言有一点障碍。嗯。我说的对不对了？对。每天给他念大悲咒。嗯。好吧，帮他念礼佛5遍。好，其他主要是小房子。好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身上有2个灵性，一个灵性是专门晚上来找他，主要的是弄他的脚部，所以他经常晚上会抽筋。嗯，对不对啊？嗯，对，不会讲啊。是。哎，我告诉你，第二，脚冷，血下不去，这是第一个灵性在他的腰部搞他，还有一个在他的脑子上，所以这个孩子经常会突然之间头摇，然后嘴巴里会讲一些怪话，或者有时候突然之间会发脾气，就这样。脾气大，对。就这样，2个灵性，3000张小房子是来要债的。嗯，如果不还他就不会走，你好好的念。好。你一个人可能还不行，最好慢慢的让小孩子念一点点经，主要的经文，否则这孩子长不大。我告诉你一个消息，就是说这个孩子如果这样下去不解决的问题的话，因为这种毛病医生是没办法看的。对。台长就是专门看医生看不好的病，医生看得好的病你们找医生，我从来叫你们都找医生的，灵性病你们可以来找我。这个孩子我告诉你寿命不长的，如果你不把他身上的灵性念掉，他活不了几年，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孩子应该是来还债，还完债他就会走。如果你想把它留下来，你就要拼命的念经，拼命的给他做放生，他才会慢慢的好起来。天天要给他泡脚。听得懂。是。然后要给他吃一些健康的水果。好。其他的东西肉类什么都不能给他吃。好。好吗？好。这小孩子现在其实脑子很清楚，什么都知道啊，而且知道有人会经常找他，他脑子里很清楚的。一个灵性是每天晚上来找他。嗯。在找完他之后还在你们家的厨房的上面。我想问你，你家厨房上面你是不是经常有听到一些声音？
我不清楚，因为怎么说呢，为了这个孩子治病，我把房子全部都卖了。我说你现在住的房子，现在我基本上都在医院住着了，是吧？对，我告诉你，你要当心了，家里在你卖掉的房子他还经常去，所以你卖掉的那个房子还闹鬼，还回到他的身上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这种事情太多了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他的左腿问题大，右腿好一点。是，对。我现在可以叫他的右腿可以抬起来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啊，小弟啊，把右腿抬起来。右腿一点点啊、哦，嗯，好，啊啊啊，好，好，好，接下来，台长爷爷帮你治啊、哦，你要不要不要怕啊、哦？把你的左腿啊一点点先动一动，啊、抬、好，放下来。你每天妈妈帮他念大悲咒的时候。叫孩子就这么锻炼，他慢慢的这个腰椎啊就会骨头跟骨头就会松动，松动之后他慢慢的就会啊活了之后他人就会长长，他现在人长不高，主要是他的腰椎把他牵住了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还有你自己阳光一点吧，你这个人我告诉你嘴巴太坏，你好好忏悔，改啦！改，我改。还有啊，你需要吃全素，你能不能为他许愿吃全素啊？我已经在观音堂许了愿。什么时候的事情？就是那昨天的事情。昨天刚刚许、对。那么他要等一段时间才会好呢，要早点许，好吗？好，我告诉你，脑萎缩有一点，颈椎有萎缩。对对对对对。而且我再告诉你，他的心脏没有长大、还是那么一点点。我刚刚看了，不是正常人的心脏，血液到了这里突然之间流了很快，上来的时候又上不来。所以他的手和脚，左手左脚会有点发麻。是，总是冰冷。你相信台长，既然医院里看不好，你就好好的放生许愿，给他泡脚。然后呢，再配合一点点给他的按摩，好吗？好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好好的把这些鱼先放掉的话。啊，我刚刚叫你放多少条鱼啊？15000条吗？你如果放掉的话，早点放掉的话，我想8个月，它会明显的长高。感恩台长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15000条，包括我之前放的7000条吗？不包括。好的，因为你过去放的7000条。已经用到他的身上了，他过去比现在比过去要好很多了，已经。听得懂吗？好，好，好，感恩台长。我还想问一下台长，你看一下他的肠胃问题，因为他老是吐。哎呀，肚脐眼上面有这么，肚脐眼的上面有这么一条是黑的。堵住了，他的肠胃有点粘连，你去叫医生查，保证是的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这么一段粘连，吃到这里就堵住了，所以有胃反流。对，对。那这个情况下是需要住院呢，还是请开始？我觉得你先不要给他吃很多。尽量给他吃点高级的营养的流质，让他慢慢的先吸收。然后呢，把小房子念掉，这个灵性就会跑掉，这个地方就通顺了。好的。交通就不会堵塞了。好的，好的。
感恩台长，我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我跟孩子取了两个名字，希望台长开示一下，可以吗？名字都是小事情了，明白了吗？他属什么的？他属虎。属老虎，你给他起什么名字啊？他叫秦浩洋，秦是秦始皇的秦，浩是浩瀚的浩，洋是海洋的洋。第二个的情况下是叫秦松林，松是一个山加个高，下面一个高。林是双木林。他属老虎的，你想想看，凭你的感觉你都应该知道，松那是在山上，老虎是在水里还是在山上的啊？老虎是在高山上的，那么应该用松。老虎在林子里就会活得很好，你把老虎弄到水里，那老虎不淹死啊？听得懂了吗？明白，听得懂。好好懂点事情了，你自己改毛病啊，你对婆婆也不好。好的，你的婆婆恨死你了，我嘴巴不能，我不能讲给你太听，听得太多。你婆婆有点念经的，她恨你的话，你就遭殃了。所以不要跟我们学佛人搞，我们学佛人都有点能量的。你感恩师父，感恩师父。行，好了，感恩台长，就叫他秦松林。好吗？好的。这孩子以后八个月之后见分晓，明年他长高了，你好好的帮他锻炼，明年七月份左右你再过来，你看看他已经不是今天了，所有人可以作证。好的，让儿子感谢卢台长。感恩卢台长。台长爷爷问你个问题，好吧？台长爷爷问你个问题，你看看台长爷爷头上有没有光啊？有。亮不亮啊？亮。你再看看这个像烟雾一样的，有没有一个形状像个人一样的？有。像谁呀？像观音菩萨。好好念经好不好？台长爷爷能救你，你好好念经好吗？你可以像正常孩子一样生活，台长爷爷也很舍不得你，一定要有信心，你自己不想救自己就没人能救你了，好不好？乖孩子啊，你好好的许愿吃全素了，让这孩子也要吃，好吗？好的，感恩台长。要给他买那个软磷脂和那个螺旋藻吃，好吗？好了。